最近的6mm的沉水的108也很漂亮。颗颗黑珍珠，很奇怪呢，鸡哥就很喜欢看黑色的。那这个就是19.7那一克那一串，这个我看的，你看质感就是不一样嘛啊，这是12mm的啊，那这个是12mm的，各有特色了哈。啊，这个8mm的，各有特色。这个6mm的。